Sure we don't stop when the lights turn on. Cause I still see you in the dark. We don't go home when the bar shuts down. No baby, keep me spinning around. 这次的求婚啊，真的精心筹划了将近快5个月，然后也很怕被你发现，所以每次都骗你，然后又惊你在那种感觉，哎呀，然后也是今天也很多人来帮忙啊，这些都很好的朋友，很好的兄弟，对啊，还有很好的家人，都可以做你的后盾啊，所以希望这次的求婚啊，能让你非常感动。 所以啊，请你嫁给我吧！来祝这一次哦，求婚圆满成功哦！ We go up for the night, baby, can you feel this fire? Out for the night, so bring it on. 亲爱的啊，我今天本来对你说我要出来钓鱼，其实我是要来录制这个惊喜给你，也很怕被你发现啊，所以我真的很小心啊。Hello， 思婷，好久不见。有些话我想要跟你说，就是幸福是掌握在自己的手上，而博翰是你得到幸福的关键，千万要牢牢的抓住哦。在未来的日子里，也希望你们能够互相包容、互相扶持，祝福你们哦，加油！博翰，在听到你说这个好消息的时候，真的为你感到蛮开心的。 就是祝你们百年好合，长长久久，然后身体健康平安。然后希望你们在一起能够互相成长，然后互相包容，然后可以很幸福。思婷，你选择了博翰，能找到一位能对你很信用、也用心的伴侣，爸爸妈妈令你很高兴。希望你未来的 日子，你跟博翰能互相扶持、摩尔体谅跟照顾，能长长久久，永远幸福快乐。爸爸妈妈都很爱你哦。两个人要在一起，要互相体谅，才能长长久久。祝你们幸福。亲爱的，谢谢你一直以来，我包容着我的缺点。最令我感动的就是谢谢你一直以来也都在我身边，陪着我的家人，跟我们一起度过很多喜怒哀乐。所以谢谢你，我爱你。 Close to you when I shut my eyes, and I won't let go. Oh no, the gates won't let me into paradise. 送给你，我想把对你说的话写在我的巨蟹小本本里面。我觉得缘分真的很奇妙，把南北两地的我们牵在一起，或许这就是我们更加珍惜彼此的原因。 往后余生的日子里面，我会更加爱着你，也会爱屋及乌的爱着你的家人。虽然在这个计划这场求婚时有一些小状况，可是我依然不会忘记我自己对你许下的承诺。因为我觉得求婚对一个女孩子来说是不可或缺的，何况是最亲爱的你。这是我的心意，因为在第一次见到你的时候，我就想让你成为我的新娘。亲爱的。 你愿意嫁给我吗？嫁给他，嫁给他，嫁给他，嫁给他。 还喜欢吗？喜欢。
真的假的？真的。那我觉得这一切都值得了。谢谢你们，我爱你。博翰，今天是你的大喜之日哦，祝你求婚成功。来，虽然我们昨天赶扣之后看你们怎样处理啊。来，祝博翰结婚后可以幸福美满、快乐。祝博翰结婚之后可以幸福美满，下次就换阿姑求婚了。Hello， 博翰，祝福你跟诗婷永浴爱河，白头偕老哦。博翰，诗婷，你们要幸福哦，一定要幸福哦。祝博翰、祝诗婷幸福美满，永浴爱河，然后跟你哥一样疼老婆。博翰，等下哥哥帮你用这些，哥哥帮你用这些哦。那希望你会喜欢啊，那也是尽一份力，帮你尽一份心力。对啊，那诗婷真的还不错，那希望你这次求婚成功。恭喜哦，你终于要求婚啊！嘛祝福你甲诗婷两个会当个幸福美满。你好，诗婷、博翰，终于看到你们的求婚了。上次是我们，这次换你们喽。那祝你们那个早生贵子，不了巨